兄弟们，我们研究了一个奇招，让狗去咬饭盆儿。这个训练，你们看啊，好狗，就我把饭盆不是搁这儿吗？然后一点点让狗，哎，它就扔进去了。要是愣让狗去咬这个玩意儿，这个玩意儿比较难。刚开始我找了一个这个棒，然后给狗扔远处，然后给狗下达咬的口令，咬，扔。好狗，等闹挺玩完这个玩习惯了以后，就把物品换成这个，它自己就会咬了。扔，饭盆儿，哎，好狗，饭盆儿，好狗，好狗。行，这个方法你们试试啊，反正挺好玩的。